华人民共和国73周年国庆升旗仪式正式开始，有请仪仗队入场。今天的升旗主席王福征先生有机会交谈啊，王主席热烈祝贺您这个活动圆满成功。我也感谢你华人华侨的努力非常成功，现在五星红旗已和美国国旗星条旗已经一起飘扬在我们美利坚的那个旗杆上，所以我心情非常激动，也感谢所有支持和帮助我们的人。那这个在美国的土地上升中国国旗，也有升美国国旗啊，作为主席能讲一下这次活动的整体的构思吗？因为我们经历了2019年到现在这个疫情，然后全世界有非常多的战争，所以我的想法就是我们的主题第一就是要能够希望世界和平，希望我们那个和谐世界，所以那个我们就邀请我们这次准备了一些和平歌和气球，把我们的愿望通过这个放飞，能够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我们是热爱和平，我们是非常好的中华民族的传统。第二呢，就是我们呢，我们升国旗有一个怀念故乡、传承中华文化的一个这种我们的初衷，所以我们请了很多华夏中文学校的小朋友学生们来唱祖国祖国我们爱你，然后呢让他们能够我们还准备了仪仗队，所以今天刚才大家看到呢，我们还有这些歌星，下午一会儿我们还有游园会，有58个节目，休斯顿各大演艺团体和歌星还有各种艺术家都会在中国人活动130大厅表演，我们还有那个今年的游园会，还有很多摊位。谢谢您讲的真的是非常棒，也感谢您的这个辛勤的工作，给我们社区带来这样的美好的一天，还有给青少年的这个未来的教育奠定了良好的基础。谢谢您。好，我们再接再厉，希望我们能够活得更精彩。